Ay o pitsulalan matanas to kora pitsulan ora tamurak siya. Kami sa to mataas ay nano to o aso o tamurak siya sang kamo to o siya. Sao po na mo o rausu ko seto no tamurak siya pakabana. To tamurak guro to riar masamana isan ika tumabana ko wawa. 我们这里的教育最主要是让孩子先经验、体验、做，在阿美族话来讲就是咪。他行动体验了之后，在内心形成一种感情，内在的情感就是法罗州。有了经验，内在有了感觉，他有所得，就是马达玛。在我们达姆拉母语共学园里面的教学，其实就是米法玛。它不是来自于任何一个地方，而是我们6、7年之后自己去体会出来，我们这里教育的核心，就是有了这样子的创作之后，老实说，多年下来，我会很希望，就是说这样子的母语教育是这么的温柔，这么的好。如果可以让很多人知道，就是说你教母语可以让孩子很有情感、很轻松、很快乐的学习，那就是这样子的教育。你可以让他学母语学得很快乐、很美丽，唱这些歌真的很舒服。